所有股民最期待的定海神针真要来了吗？就在前几天，中国社科院扔了个重磅报告，建议国家发行2万亿的特别国债，设立股市平准基金。这绝对是一件大事，又不仅仅事关股市。有人可能会问，什么是平准基金呢？它的风险高不高？普通人是跟着喝一口汤呢，还是说又多了一把镰刀来割韭菜？点赞关注我，今天这条视频咱们就来一一讲清楚。首先，平准基金可不是咱们平时买的那种基金，而是国家为股市准备的一笔专门用来买卖股票的钱。而且它不图赚大钱，那它图什么呢？通过对蓝筹龙头股还有 ETF 的低买高卖来维护股市的稳定。比方说，一旦市场出现没来由的暴跌，这一跌就跟没底儿似的，大家都慌了，他就开始买来给市场撑个底。反过来，如果市场情绪太亢奋，好比出现国庆前几天那种打鸡血式的疯狂上涨的情况，他就会适时适度的出手，通过卖出操作来给市场情绪降温。这样一来，就能在一定程度上防止股市出现大起大落，从而保护咱们这些普通投资者的钱袋子。其次，要想镇得住场子，扭转乾坤，那就有足够的分量，不然小风小浪还行，大浪一来那就不管用了。所以平准基金还得有足够的银子，它的资金规模得足够大，才能起到定海神针的作用。那具体有多大规模呢？有这么一个说法，市场下跌1000点，耗去1万亿市值，也就是说，股市要想上脱400点，对应的就是4000亿人民币，这绝对算得上超大手笔。那又会产生多大的影响呢？放眼全球，日本、韩国还有中国香港，其实早就有了平准基金。比如日本，1963年日经225指数年内暴跌26%，为了救市，日本就在1964年设立了日本共同证券基金，并且在接下来的2年时间内，先后注入5100亿日元，才让日本股市止跌回升。而最狠的还要数2020年4月，单1个月份，日本央行直接砸了近1.5万亿日元买 ETF， 这个操作直接把日本股市给推了上去，到现在几乎翻了个倍。而香港呢，1997年亚洲金融风暴来袭，港府果断出手，砸了将近1200亿港元，硬是把国际吵架的攻势给挡了回去，打赢了这场汇率保卫战，港股市场也得到了稳定。从这2个例子我们就能看出，对于股市汇市来说，平准基金都能起到稳定器的作用。有了可以不用，但真到了关键时刻，有和没有那可完全是2码事儿。当然了，目前社科院还只是个建议，央行呢也只是说平准基金正在研究，毕竟平准基金也是有资金成本的，他们也是要赚钱的。要是真出手了，市场还是没起色，那投进去的钱可就打了水漂，那还不如不折腾。再说了，平准基金是为了国家利益去护盘，但市场上的玩家们大多数奔着赚钱去的，那不能指望大家都有这个大局观。要是大家都知道平准基金要怎么操作，那肯定有人会想了，怎么利用这个信息来给自己牟利，搞些针对性的交易策略出来。所以呢，平准基金即使要出台，入市的时机也非常重要。当下呢，从市场情绪、资金和政策这3方面来看，暂时还不太需要它。大家呢，还是要尽量冷静去看待。关注小芳深度思考，让你看得更透一点。